日本人发明的40岁以上老人的生活用品，爸妈用了都说好。第23名，我和你飞到蓝蓝的天边，我和你种下满满。第22名，注意看，这设计堪称世界第9大奇迹，居然可以自动折叠，不用上牌，不考驾照，中风、脑梗都能用，可以上飞机、高铁，出门旅行太方便了。第21名，家里一定要有个平躺洗头盆，平时给长辈、孕妇和宝宝洗头就很方便，不用弯腰，直接躺在床上或沙发上就能洗头。长头发的可以拔掉盆里的塞子，一边冲水清洗，一边放水。第20名，日本人的东西确实好，只要把食材放进他的嘴巴里，轻轻一捏就能均匀的切成片，快速干净不伤手。煮泡面、拌酸奶比菜刀好用，真是家家必备。第19名，以后招待客人就用这种航空杯，喝个热水，喝个饮料，再也不会软趴趴的。加厚加固的材质像玻璃一样通透，比纸杯高档多了。尤其喜欢这个文案图，好看不说，寓意还好，可以给家里囤一点。第18名，家里有厨房的姐妹们啊，一定要备上这个小东西。原来这样端盘子不仅容易烫到手，还不卫生，好好的菜呀都浪费了。这个就很好用，它里面是硅胶的材质，夹盘子时不会打滑，不管是长盘、方盘还是大碗、小碗，各种形状的都能夹，双杠杆设计特别牢固，厨房必备啊。第17名，这太神奇了，把这个卡片打开就能秒变成一个水盆，立在台面上稳稳的。出差旅行，在酒店洗个内衣内裤就方便揉搓，洗得更干净，不会接触到脏东西。出去野餐露营带着它哈，自带提手，方便移动。洗个水果蔬菜啥的就特别的方便，加厚 PVC 的材质，你怎么晃它也不会倒水，也不会洒。关键用完了还可以折叠成薄薄的卡片样式，放行李箱或者包包里，随身携带都不沾地儿。第16名，夏天出门带上这款冰袖，遮阳防晒，还自带清凉感哦，弹力大，舒适不紧绷，冰冰凉凉不闷热，贴心做的指动防护手背，还有别致拼接设计，骑车开车都很实用哦。松紧袖口好穿戴，多色可选。第15名，这又是哪位高手发明的？能让水槽过滤篮一键自动倒垃圾，而且提起来还不脏手，不像以前用的提手，你还得用手去掏，倒不干净还用手来抠，十分恶心。它这个提手设计在外面，提起来按一下上面的按钮，就能一键倒饭菜残渣，倒完还能一键扣上，不会弄脏手。而且网孔是这种细长条，又多又密，不影响水流，真的太方便了。第14名，这个滚蛋收纳和收纳鸡蛋是真的很好用，窄窄的一条不会浪费冰箱的空间，一条可以放30个鸡蛋。这个架子的质量和做工都很好，放在冰箱的侧面，每次拿取上面的鸡蛋就会滚下来，特别的方便。第13名，你们看，就这个怎么扔都不会倒的饭勺，你用上一次肯定会爱上它。关键你用它铲米饭，怎么铲都不会粘，饭勺都还是干干净净的。它的把手是不倒翁的设计，你怎么乱丢它都是直挺挺的站立，这样子就不会弄脏饭勺和台面了。双面防滑凸点的设计，不管是干饭还是稀饭它都不会粘，就不会像以前用的勺子，每次用都沾满米饭，还不好放它。这个你用完了随手一放，也不会倒在台面上，脏了水冲冲就行，方便又好用。第12名，杯子长时间不刷就等于在喝脏水，这个可以弯折的小刷子，手伸不进去的地方它都能刷得到，尤其是这种带刀片的破壁机，用它刷就不会伤到手，刷头柔软，杯子底部的边边角角也能给你刷得很干净，像茶杯、小孩的奶瓶都可以用它刷，它不光是方便，价格也不贵，家里真的可以备一个。第11名，现在谁还用这种调料瓶，既挖不到底，还容易结块，我都是用这个定量调料罐，按一下就是0.5克，可以精准控制调料，关键它装满后直到用完才需要开盖，所以不怕受潮结块，真的是太方便了。第10名，我还是第一次见能把肥皂五花大绑起来用的肥皂盒，洗衣服的时候直接拿起来就可以打出非常丰富的泡沫，不像之前肥皂在手里滑来滑去的，这样绑起来用不仅不会沾手，自带的网格起泡网起泡也更丰富了，而且就算用到最后也不用担心断成2截，可以把肥皂用到一点不剩，底部是镂空的，用完了一冲还能自动沥水，放在台面上就是一个不会泡坏肥皂的肥皂盒。第10名，中秋国庆打算带孩子出去玩的，这个3合1的漱口杯一定要带上哈。酒店的杯子成千上万的人都用过，就想想就膈应人家。这个打开就是3个杯子，宝宝的、老公的，还有我的小杯子，还贴心的带了把手，方便宝宝抓握，容量也很大哈。一家人的牙膏、牙刷它都能放进去，颜值又高，品质又好，关键价格还不贵，这个我真的十分满意。第9名，我发现洗澡穿这种漏洞拖鞋真的挺好的，出来就不会踩到满屋子都是水了。这个拖鞋是杰里亚家大品牌的，它这种镂空的设计就完全不会积水，走路也没有滋滋的声音，鞋底非常的防滑耐磨，在浴室穿就特别合适。重点它还是一位一体成型的材质，久穿不断裂不开胶，而且这种材质的你穿上它也不会臭脚。像这种漏洞拖鞋的话，咱们1年4季都可以穿，他们家现在有活动，你们去拍这个组合装的更划算。第8名，别眨眼啊姐妹们，就这个企鹅粘毛器，它真的老年了，像这种衣服上的毛絮咕噜2下就干净了，沙发上的猫毛狗毛，床上的头发都可以用它清理。它不像传统的粘毛器，又不停的买粘毛纸，这个是水洗的，脏了你就用水冲一冲，它立马就恢复原来的粘度了。小小一个，携带也方便，出门在外随时随地就能拿出来粘一粘。你买这一个，只要它不坏，你就能用一辈子，关键价格还不贵，真的是这个季节必备的小神器。第8名，建议大家可以在车里、包里备一个这样的双头水果刀，出门或春游就可以随时随地削水果吃了。看它这一头是削皮的，刷刷的老快了，另一头是水果刀，切起水果直接就能吃。关键它双面都设计了开关的，你不按中间这个钮，它自己是不会出来的。小小一个带出门是真方便。
第7名，送岁数大的父母这个折叠放大镜，以后读书看报再也不用老花眼镜了，再小的字，比如药盒上的说明书，用它都能看得清清楚楚。家电维修或孩子研究昆虫都行，折起来以后携带收纳都方便。第6名，家家户户都能用得到的缝衣针，每盒里面大小有30根，每一根针笔上都有一个小缺口，像往里面一卡就可以了，解决老年人穿针难的问题。使用的时候是不会脱落的，不用的时候再把针收回到盒子里面，非常的方便。第5名，把菜板放在这个架子上，1年帮你省下10多个菜板钱。以前用完的菜板直接这样放，导致菜板发霉发臭，很不卫生。它是加固不锈钢材质，自带防滑护脚，无需靠墙，不管放多重的菜板都稳固不倒，放锅盖锅具都很方便，放上去四面通风，很快就晾干了，再也不用担心发霉了。菜板放上去也稳稳当当的。第4名，我妈上次来我家呀，就看上我这个好东西了。平时焯完水的肉呀、菜呀、面呀都可以到里面，手都不用沾水的，不管是沥水还是过凉水都特别方便，不像以前又是漏勺又是用手比的就很麻烦。这个自带沥水口，还带高温，需要的时候呀就直接往里倒，而且拌个凉菜、洗个水果更是绝，一物多用，简直太划算了。第3名，你们看现在的人多聪明哈，我刷碗30多年都没见过，他们硬是把这老钢丝球做成了小抹布，它不会像这样脏污内垢，更不用担心把铁丝吃进肚子里，不伤锅具，还不伤手，刷哪哪都锃亮的。四周还做了精细的包边，怎么拉扯都不容易坏，如果脏了冲冲就干净了，真是轻松去污，实惠好用。第3名，是喷油壶还是倒油壶？家里厨房一定要有一个，用它倒油不挂油，烙饼煎蛋的时候总是倒不匀，用它一喷，均匀还不怕倒多了，关键还不贵，真的是家家必备啊。第2名，你看买菜回来的袋子，我都是这样收纳起来2次利用，只需一撕一贴就固定好了，舍不得丢的垃圾袋顺手放里面，还不影响开关门，用的时候拿取方便，贴在衣柜里收纳内裤袜子也很不错。第1名，厨房里一定要有这个小架子，厨房台面容易被热锅烫伤，留下疤痕，这个可以放汤锅，可以放小奶锅，可以放砂锅，反过来还可以放家里的炒锅，它还是一个蒸架，真的超实用。你别看它便宜，质量超好。